大家可不要小看这个水库啊！这个水库呢，据说一共有几10公里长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的是最上游啊，这一块的地势啊比较平坦，应该是比较浅的，浅中找深。我觉得那一块看山是比较陡峭啊，我们去那里吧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我支了一根6.3米长一点的钓竿往前面一抛，然后呢就往边上来拖，发现啊越靠边上反而越深啊，所以呢。今天主要钓这根4.5米的竿，先来扔一点9米，然后这个谷子大师也来2块。但是像这种晴天，我也拿不准这个鱼啊，它一定就在深处。这根杆子6.3米的开都开了，等下来再来找个点啊，也打点窝。今天就来对比一下这个浅和深啊2个地方，看看哪里会出鱼好一点啊。我加一点点拉丝粉啊。这个水库的海拔高，气温低啊，山风也挺凉的，太少了，再加一点，加点拉丝粉，拿的大一点。然后呢，9米也加一点点。天气凉了，增加一点这种幼鱼的穿透力。地方不错哎，这地方不错哎，抛下去还在着底，上个双尾，跑了个小的，留了个大白条。可以，下铺。看看这个地方的水深啊，4.5米都快3阶了，真的还出乎我的意料。鱼情不错呢，第一竿就有鱼接口。我要拿大一点啊，其实都还没找到底。没有抛特别满，怕碰到鲤鱼。你看看，这漂又在抖了。哎呦，可以哦，马口嘞。这竿是终于到底了，但是到底也有小动作啊，小顿小顶的。这是个什么鱼啊？白条。哎呀，可以。好多钓友呢都讨厌白条，它其实是讨厌的那种打不起来的特别小的白条。这么长的白条，我就不相信还有人讨厌啊。哎，鲫鱼，是个小鲫鱼来了，难怪这一竿抛下去纹丝不动啊！哦，这个鲫鱼发现一个情况，这里面有什么凶猛的大型鱼类？你看这一块，3个牙印咬掉了好多鳞。来鲫鱼了，好情况啊！应该这个鲫鱼会越钓越大。我把这个饵料拿大一点，拿远一点点啊！我不需要很多动作。希望今天呢能够钓到一个巴掌鲫，就圆满了啊！这是个什么鱼啊？哦嚯，这竿漂亮啊！在半路没有沉下去，一竿双尾啊，马口啊！这个马口再给个特写，仔细看看哦，你看看有多恐怖！这种马口如果说长到3-5斤，这个嘴巴你看看。那会多大呀？哎，鲫鱼又是一条鲫鱼，好有冲力啊！看着个头不大，好活跃啊！你看，看，漂亮啊！哎，这个鲫鱼有点手感了，应该过1两了，说不定都有2两呢。这个可以，哎呀，双尾，哎呀，好像有一个是挂到的，难怪这么大的力量，快来看看，一竿上2个鲫鱼，这个有3两了，这个真的有3两了，你看我一个手抓不住啊。现在其实就已经11点1刻，如果说我今天上午钓不到这种大鲫鱼呢，到下午它上滩我更钓不到了。这个可以哦，一个接口，又来一个啊！现在鲫鱼连竿了啊！
今天原来计划是钓2根杆子的啊，4.5米啊，6.3米来找鱼钓。刚开始呢，对这个地方不看好，没来钓过，觉得这种大水库呢也不一定能够找到鱼。看样子今天1根4.5米的短竿就搞定了。哎，这个鲫鱼正口，这个鲫鱼稍微大一点点，也是1、2两的。哦，没有啊。把它说大了，感觉到很远力度穿的厉害啊，1.2两，对，有时候呢不敢说大了。你看之前那个双尾，其实明明那2条加起来有3、4两呢，我说只有1两多，要低调低调，宁愿说小一点，我也怕钓友说我吹牛皮。嗨，又来一个。嘿，看看这里面的鲫鱼，多漂亮的一条啊！除了有一条，我发现有一条可能是被桂鱼啊、柴鱼咬伤了，其余的每一条你看多干净哦吼！总是要放它回去的。好像是个小双尾，哈，双尾啊，2个。扬竿的时候，真的是感觉有2股力量在拉扯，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其实钓鱼啊，享受的就是这种感觉啊。今天的风啊，一直没有停，好像还越刮越大，开始有点走水了。我最后呢，我再跟大家来分享一个小经验。刚开始不走水的时候啊，我是调的是4目，钓个2、3目，比较灵敏。但是现在随着这个水流的加强呢，它这个饵料它不断在泥面上拖来拖去啊，鲫鱼底下不是特别活跃的时候呢，它不一定觉得上饵料。这个时候呢，钓跑铅的效果会好一点，所以呢就加一块0.3克左右的铅啊，往上面一推。这个线组它就定住了，2颗饵料它躺在泥里它就安静，鲫鱼容易找得着。再加上呢盯得住的话呢，那些比较狡猾的大鲫鱼啊，甚至鲤鱼啊，它才有可能来吃饵料啊。跟大家分享这一点。但是它这个动作可能不如刚开始那样清脆了，可能是那种小顿口啊、小顶口都可以及时的扬竿啊。小顶漂呢，看。由顿口变成了顶漂哦，双尾，哦，2个都脱掉了，随他们去吧。大家在钓鱼的时候啊，灵活应对啊，一旦走水，有时候啊看似牺牲了灵敏度，但是这个饵料稳定了之后呢，它上鱼反而更快啊。这样加一点铅，钓跑铅之后还有个好处，你看刚刚这一竿啊，漂翻身的时候在上面被截了2竿。那是上层的小马口嘛，然后呢，它这个铅重嘛，它就下去了，是吧？到底了之后，你看有小顿口，不是很明显。再放一下，用跑铅它不仅仅能够定得住，而且啊，它抗水流，是吧？鲫鱼啊，肯定是鲫鱼啊，虽然不大。哦，哎，这个漂亮，又是一个顶漂。钓跑铅的时候，顶漂好像还更多了嘞，是吧？鲫鱼它就有这种习性啊，是轻着，然后抬头啊，往上面走离底的时候呢，这个漂向就往上面拱嘛，是吧？饵料要拉好，不急啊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细节。看这个鱼啊，现在多疯啊！反正每一竿抛下去到底就有口。今天不管钓得多还是钓得少啊，至少呢有2点收获，或者说可以验证了我2个想法。第一就是选位啊，在秋天现在最厚的这么好的太阳这个时段呢，鱼还在滩上，这个滩上呢水肥有食物，水温高。现在如果我们往右手边这个下游去走啊，那种很轻的地方啊，动不动就5、6米深的地方，其实压根是没鱼的啊。这个鱼的位置很关键。然后还有一个呢，想跟大家分享的，其实
就是你看我们今天刚开始的时候下去就是小鱼，小鱼，小鱼，不用怕。小鱼它只是捞那么一阵子，到了后期呢，这个鲫鱼来了之后啊，基本上呢70%、80%的鱼口都是鲫鱼的啊。这是个小洞口，肯定是鲫鱼。又是个双尾，哦吼，又钓了一个。频繁钓鱼的时候呢，其实是今天钩子用的有点偏小。今天这个钩啊是3号锈啊，按照这种鱼情啊，其实完全可以用4号锈，或者说用5号锈都可以了。又有个小点漂，中，哈，鲫鱼啊，看看今天这鱼情啊，哎呀，真是有点让我舍不得回去哈。10点半到12点半，2个小时收了，我们不谈钓。这个水库呢，面积大，其实鱼也不是很多。我可以跟大家说啊，如果说找不对地方啊，有可能你来3、5天天天空军哦。白条、马口、鲫鱼啊，看看漂不漂亮啊？虽然没有特别大的，但是鱼都非常干净啊。放它们回去了。